另外呢，打毒六字诀尽为所及毁断，同时也有发布影片叫做风雷电火送给台独。另外呢，东部战区也发布了一张繁体字的海报哦。当然最重要的就是要问问这个台湾说，你看懂了吗？坚决粉碎一切台独分裂图谋，一个中国原则是不容挑战的。同时呢，这个外交部的发言人华春莹也发布了有中国的国旗还有解放军的旗帜跟台湾的中央山脉同框的影片哦。接下来问一下亮哥哦，当然这么多的这个信息哦，包含了也发了繁体字的海报等等等哦，但是似乎台湾方面赖政府好像都无感。因为赖清德本来就不懂军事啊，所以需要国防部跟他说明啊。那顾立雄懂吗？我觉得也有可能啊，他知道严峻啊，故作轻松状啊，这也有可能啊。那我们事实上没有看到他提出任何反制的措施啊。我们看到顾立雄第一时间还在说，中国大陆这个行为违反联合国宪章。还在搞法律战啊，他以为他是外交部长啊，国防部长大家要看的就是你的反制作为是什么嘛，啊，这个，坦白讲这个，所以中国大陆很急啦，所以他透过各种版本在给你做解释嘛，对，各种图画、啊、影片啊，就是奇怪你怎么会看不懂啊，我再教给你看懂这样啊。我觉得他即使看懂也不知道怎么办、啊、我说白了啦，比如说接下来是锁嘛，好，假设他要锁高雄港跟永安油气槽，那请问你怎么办？我据我了解啊，因为这个题目在 CSIS 兵推有提出来过，那葛莱义也在现场啊，那我们台湾去的国民党是黄介正，那民进党是赵宜翔跟林非凡都在 CSIS， 这程度会不会差太多了？所以林非凡当场就讲啊，他说他要向国际提出抗议啊，人家在兵推、欸，结果你讲说你要抗议，兵推就是你都要拿出军事手段啊，因为兵推就是一个科学嘛，这个当然张将军一定知道嘛，就是。你有什么盾，你有什么矛嘛？大家拿出来比划嘛。那你的战术是，你有哪些筹码资源啊？那结果在讨论这一题的时候，他说我们要向国际抗议。就你用大外宣有用啊？你还是被封啊？当然，那个永安储气槽只是台湾天然气的三个最大战之一了啊。可是。他如果一直，因为事实上已经看到一些新闻出来了嘛，说他如果真的要封锁，他要这个登船临检嘛，不是吗？就表示他要抽嘛。嗯，这个在实际上是做得到的、欸，而且他们也演练过、欸，哦，就是你只要是航向台湾的船，他就要求过往的船都要上网登陆，说你要去哪里。那你如果是要去日本、韩国，他就放。他不会妨碍你的国际的海运线啦，啊，那你如果是要进高雄，他就挡你，因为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啦，啊，那他用各种理由，他说怀疑你上面有违禁品，嗯，他会有各种理由啦，说他要登船检查啊，那国际法律战他也做啦，你看大概三四天前吧，那菲律宾不是说吗？人家说你对这个演习有没有什么看法？然后他就直接讲说那个是他们的事啊，对不对？那马来西亚讲得更直接，说那个是中国的内政问题，所以他已经在做法律部署了。嗯，那我不知道赖清德你有没有看懂？嗯，那做法律战要干嘛？就是如果真的要登船临检的时候，他一定会说这个不是军事动作哦，可是他有军事的效应，就说他要做什么，他就是他说哎呀，可能有违禁品啊，事实上。我跟你讲啦，事实上在去年哦，他就本来要在金门马祖那边，我记得好像是马祖实施一个叫做联合演训啊，他就要查台湾的船，就是去马祖的时候，他就要登船临检。那后来他有公布大概四天的演习嘛，
没有抽到，没有抽到，表示他有在演练这个项目了，哦，所以我跟你讲啊，如果这个项目真的出现了，那你告诉我你怎么办呢？我都没有看到答案了，说实在了，啊，那更不要讲后面的什么急啊、毁啊、断啊，哦，那个就不用讲了啦，那个就更直接了嘛，我们现在只讲锁嘛，对不对？哦，那这次他围了东部的海军基地嘛，让你的军舰出不去。本来我们在作战的时候会有部分的军舰驶向日本那一边嘛，然后在第二轮的时候再回来作战，对不对？那你现在40个小时之内就被围了，那你怎么办？你还也没有告诉我你海军怎么办呢，啊？对不对？所以我说，这个坦白讲也要看立法院啦，啊，因为立法院还没开始质询呢，啊。那到时候我估计外交国防委员会是要来做专案报告的啦，就针对这一次的2024A 啦，那希望到时候会有一些立委来问这些实质的问题啦，我跟你讲，这种实质的对策跟反制措施，才能够彰显你的真的能力啦，我现在都没有看到了。对，到底我们的反封锁的战略跟战术是什么？或者说你有什么实力了？对，你凭什么反封锁？好，接下来这个战术的部分，我问一下张将军哦。因为这个东部战区发布的这个越海杀器远香火，你帮我们讲一下这个部分。对，远香火的话，就是我们讲到的远程的火箭炮、火箭弹。哦。因为它这个便宜，一个大概一枚导弹的话，可以。它的成本可以换到50枚的火箭弹，火箭炮。换句话说，因为导弹啊或者巡弋飞弹，它是重点摧毁，重点就是打那个我们讲到的作战指挥中心也好，或者防空雷达站也好，或者是防空雷达，大概是重点摧毁。但是火箭炮它是一个面，整个面过去，它一射出来是一群，所以为什么远香火？它的一枚接一枚，整个面，整个的这个多少平方公里之内，通通都摧毁。所以他这边讲到这个是一个大杀器啊，你看越海杀器，这个越海杀器的话，就整个这个如果是对在如果是要全面进犯的话，他第一个会对这些机场，因为机场这一毁掉之后，这些战机没办法起来。第二个对陆军的重要的营地，因为我们很多的东西是固定阵地，不会跑，不会机动，机动你会跑，而现在在这边会跑到其他，跑到预备阵地去了，或跑到野战阵地去了，我跑掉了，你打到这个地方空的，那但是固定的你没办法跑。他就把固定所有的固定阵地摧毁，像港口可不可以搬？港口搬不掉嘛，你港口那些设施把你摧毁。雷达站，我们在山上的雷达站固定在那边，你不把这个雷达搬跑没有嘛？直接炸掉了。所以固定的都会被这个远火通通摧毁，只剩下少部分可以机动的。我们看那个车子开的跑，这些这个地对舰的飞弹或者地对空弹跑了，那剩下这些了，因为这些可以从甲地跑到乙地。哎，现在整个2小时之后，可能人造卫星又收获我们在这个地方了。我们跑到预备阵地 A， 跑到预备阵地，再经过了14个小时之后，我们可能又被侦获了。我们跑到预备阵地 C， 跑到预备阵地，因为说抓不到它，只剩下这些。所以我们看到远火它具有这方面，把所有的固定阵地、防空飞弹、雷达站、机场、港口设施或者地对地飞弹重要阵地把它做摧毁，甚至还有一个作战指挥中心，因为作战总阵你是固定的，但是你地下化好，把你这个入口把你做摧毁，让你电力摧毁了，资讯的缆线摧毁了，备用发电的系统摧毁了，变成这个样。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远火系列这个大杀器哦，将来的时候会用，我们讲到一机三弹，一机将来我们看在乌克兰战场无人机，因为中国无人机这个量产的数量非常大，无人机过来侦打一体无人机，还有侦察的无人机、侦照的无人机都过来，它可以有电子光学的相机或者合成孔径雷达的这个方面的无人机来对做勤收。那三弹，我们讲的导弹、巡弋飞弹，还有就是我们讲的火箭弹，就是火箭炮，是这样的。它将来会这样子做应用，然后做了重点摧毁之后，那它再来后续的这边上路作战呢，就方便多了。因为这个战力，但按照中共的看法，要先摧毁70%的战力，它就要实施37登陆了。从空中的空降，或者是直升机的机降，或者是从海上过来的这些气垫船，不管是野牛级也好，野马级的气垫船，或者两栖登陆的这种坦克，就要上岸了。大概这是全面进犯，但我认为这是其中的手段方式之一。他也可能
外科手术室的作战呢、啊，他也可以实施斩首战呢、啊，他也可以实施点穴战，瘫痪一下，瘫痪之后实施斩首啊，他方式非常的多，所以我认为每一个方式18种这种方式都要去做应对，因为我们台湾在这一方面我们很脆弱，像我们民生设施很脆弱。刚才亮哥有讲了，我们的油、我们的天然气够不够？我们的石油够？因为我们所有人员99%都是外购，我们的煤炭够不够？因为我们火力发电要烧煤啊，烧最多的56%吧，都是烧煤、煤力、火力发电嘛。那你这样会被封锁之后，你到哪里去？你电力就不济了。现在就有点电力都吃紧了，打仗的时候已经没有人员，你怎么打？你整个瘫痪了嘛，会变成这个。还有一个，我们这个新房够不够？好像中共以前的中共稍微有点动作的时候，我们大家这个很警觉。现在越近了，大家越麻木，已经快到家门口了，大家习以为常了，麻木，这很危险哦。因为这个就是我们讲到的，久了之后变狼来的效应，或者是滚水煮青蛙的效应来了，或者是木马土城的效应来了。我们应该先提振新房，那新房你如果有新房，才有国防。没有新房，你买再多的武器，那无济于事啊。所以我倒认为这一个建军备战的逻辑要调整，新房第一，然后再有形战力是次之，应该这个样子。不过像我们新房是最弱的，最弱，越近大家好像越可以大吃大喝。